陆晨，你一人镇守宇宙边荒800年，斩我族中3000万，为了洪荒，值得吗？800年又如何？只要我还站着，你们就休想踏入洪荒半步。你护得了一时，护不了一世。待亮姐降临时，5族大军压境，看你一人能挡多少。经过这800年的厮杀，凭我如今的实力，定能护住洪荒，护住人族。小碎人和人族都还好吗？诸位道友，浩劫将至，我此去镇守边荒，我身后的亿万人族，就拜托诸位照看了。盛世严重了，你为洪荒众生寻一线生机，我道门定能护人族周全。阿弥陀佛，圣师放心，人族亦是洪荒生灵，佛门自当庇佑。人族乃我亲手所造，更是我的孩子，绝不会让他们受委屈。别哭了，你是人族未来的皇，要学会坚强。圣师大人，您什么时候回来？无论多久，我一定会带着希望回来的。我不在，你要替我守好人族，知道吗？圣人一定会用命守护人族。几位圣人坐镇，人族也该繁衍到鼎盛了吧？不知道那个爱哭的小家伙长多高了。你们的圣师回来了。动作快点儿！三清祖师有令，今日还要再凑齐10万精血。下一批。今天第1008个。这8生魂的滋味真美妙。一组就是800年，小碎人那小子总该给我修车子。这是人族祖地？为什么会有这么浓重的血腥味儿？没有，还是没有。方圆万里，为什么一个活人都没有？到底发生了什么？为什么一个活人都没有？那是小碎人。秃驴，你们献祭数亿人族炼塔，圣师大人回来绝对不会放过你们的。老东西，能以身助圣人渡劫，可是你们几辈子修来的福分。嘿，什么狗屁福分！你们就是一群恶鬼！圣师大人会为我们讨回公道的。你那所谓的圣师，就是条被我们使唤出去的狗。狗的主人都要杀你们，你求谁也没用。想要动这2个孩子，除非从我的尸体上踏过去。老东西，我也这就成全你，让你知道圣师根本救不了你。爷爷，打死你个坏蛋！别急，这好东西马上就轮到你们。你们的童子血可是炼他的上品。圣师大人，我不在，你要替我守好人族，知道吗？虽人无能，没能守住人族。圣师大人，你们人族什么？你是谁？我乃佛祖座下伏虎罗汉。罗汉大人死了！
得救了！圣师大人，圣师大人，真的是人？我是不是已经死了？虽然是我回来了，你受苦了。圣师大人，您终于回来了，我以为您不要人族了。怎么会？你们可是我最宝贵的东西。为什么？您为什么现在才回来呀？原来他们都在等我。对不起，是我回来晚了，让你们受苦了。圣师大人，您就是圣师大人吧？阿弥陀佛，贫僧降龙，见过圣师。没想到圣师竟在此时归来，真是可喜可贺。浩劫将至，自从圣人推演出以人族炼制宝塔救世，我们佛道两门那是日夜操劳。这么说，屠戮人族之事，我还得谢谢你们。圣师言重了，大家都是为了洪荒着想，可这些人族非但不体谅圣人苦心，还耽误炼塔进度。人族羸弱，实属浪费天地灵气，能被炼入浮屠塔，这也是佛祖赐予他们的无上福报。福报？既然这福报这么好，那就你们享受去吧。圣师大人，这800年来，人族太苦了。您走后的10年间，人族安居乐业，大家都盼着您早日归来。可是第11年，他们说浩劫要来了，人族是最好的人才。我们日夜跪女娲拜圣人，却无一人出手挽救人族。人族彻底沦为猪狗，我们日夜盼着您回来，好多人到死都在喊着您的名字。他们说这是圣人的法旨，圣师，难道我们人族就活该被牺牲吗？三清、女娲、如来，滚出来见我！捏些什么好呢？三清、女娲、如来，滚出来见我！既然回来了，便去见见。如今木已成舟，为了洪荒大局，由不得他。三清、女娲、如来，滚出来见我！啊！不要命了！谁竟敢直呼5位圣人的名讳？这是天道之音，难道是哪位隐士的大能出山了？你们真是好大的胆子！阿弥陀佛，800年过去，圣师能安然归来，实乃洪荒之幸。狗屁的幸！你为什么要背信誓言？为什么要屠戮我人族？告诉我！陆晨，你一回来就大呼小叫，成何体统？我们这不是来了吗？你说什么？若非你一走就是800年，音讯全无，我们何至于出此下策？说到底，如今是我们在帮你收拾烂摊子，你不感恩戴德也就罢了，反倒质问我们。你们，正是，要不是人族无能，也不至于沦为耗材，这能怪我们吗？诸位道友，浮屠塔如今正需温养，先收回宝塔吧，实则生变。浮屠塔回位。浮屠塔回位。毫无解释，毫无愧疚。在你们眼里，1万条性命，甚至比不上这件死物的一角。一座能救世的宝塔，自然比那些蝼蚁金贵。你若不忍，退到一旁看着即可。你怨气凝结，血煞之气冲天，只差最后一批生魂，这浮屠塔便无瑕了。这就是屠1万人族炼制的至宝，你们怎可如此的残忍？
哼，浮屠塔可是三界第一杀伐至宝，不要用你微末的见识来质疑我们的推演。我在边荒死战800年，向你们证明我有能力护住洪荒。你们为何就是不肯信我一次？信你？你在边荒挥挥剑就是付出，我们在紫霄宫推演阵法，耗费的心神，难道就不是付出？与其让人族毫无价值的死去，不如献祭他们，这是必要的牺牲，也是最理智的选择。那是日夜供奉你们的信徒，整整800年，你们就没有一丝一毫的愧疚吗？难道真的做错了吗？人族生于天地，就该还于天地，能为洪荒出力，是他们的造化。去你妈的造化！你们对得起人族吗？圣石入魔障了，过去之事已不可追，如今浮屠塔将成，只差最后一位主要即可圆满。唯有那人皇之血，方能镇压万魂，为这浮屠塔封顶。哼！先过我们这关！你想干什么？身为圣人，当知大事不可逆，不如由你亲手炼化最后的人族，斩断尘缘，得正大道。鼠来，你要我亲手杀光我的人族？非也，非也，这是对人族的度化，度化他们，便是救了苍生，此乃大功德之事。圣师大人，人皇爷爷说您回来了会保护我们的，对吗？不怕，有圣师在，谁也伤害不了你们。陆晨，你太让贫僧失望了，你这是不顾往日的情分，要与整个洪荒作对。往日情分？800年前，是谁拉着我的手喊我大哥？可你们至今可曾对我有过一声道友？既然回来了，就该懂规矩。如今我们已证得混元无极大道，而你满身的杀念，早已跌落圣流，你还配这一声道友吗？陆晨，你一个后天成圣的人族，也配和我们先天圣人平起平坐？我为何满身杀念？因为是我替你们守了800年的洪荒大门。陆晨，你错了，非是我等不信你，而是你一人之力终究充满变数。但浮屠塔汇聚了亿万生灵，它是众生的意志，也是唯一的希望。众生的意志？问过众生了吗？问过那些被你们扒皮抽骨的人族了吗？为了大局，牺牲是必要的。若你执意要为人族出头，那便是要拉着整个洪荒陪葬。洪荒陪葬又如何？如果这就是所谓的大局，如果这世道要靠吃人来维持，今日我陆晨，不管什么后期，不管什么圣人，我定要为我死人的亿万人族讨一个公道。阿弥陀佛，施主已入魔障，别怪我等将你镇压。冥顽不灵，陆晨，你已在宇宙边花被魔神侵蚀了心智，堕入魔道。为了洪荒苍生，诸位道友，动手吧！嘿，今日我与诸位道友便联手将你镇杀于此，以震天罡。哼，就凭你们？太清如来视人族为刍狗，我尚可理解为他们与人族疏远。可你女娲是谁？你是人族圣母，那是你亲手捏出的孩子。看着他们被屠戮的时候，你可曾有过动容？陆晨，你要清楚，是我赋予的人族生命，这已经是莫大的恩赐了。如今的人族贪婪自私，毫无价值。待浩劫过后，我自会重开造化，捏造出一批更完美的人族。毫无价值，更完美？没错，这都是为了新人族的诞生。更何况作为母亲，
我有权决定他们的一切。在你眼里，他们只是一堆随时可以推倒重来的泥巴。好，很好。既然如此，这人族圣母的身份，他不配。你们听到了吗？这就是我们日夜祭拜的圣母，这就是我们要寻求庇护的圣人。我虽然是以人皇之名立下天道誓言，人族与女娲恩断义绝，与道门断绝香火供奉。从今往后，人族不再敬天，不再拜圣，精血一彻，恩断义绝。天地之间，人族只尊圣师一人。不再敬天，不再拜圣，只尊圣师一人。我的契约怎么可能？他们竟然斩断了我的造人功德！人族立下天道誓言，斩断了因果供奉，没了人族契约加持，我等修为同时跌落。我的胜利再这样流失下去，虽然不会跌落圣会，但肯定会影响我等应对浩劫。真是一群养不熟的白眼狼！该死！我们的修为至少会跌落3成。无妨，只要将人族余孽献祭，浮屠塔反哺的力量足以让诸位重回巅峰，甚至更进一步。魔神吞噬法则，无视灵宝，这破塔在他们面前连纸糊的都不如。一派胡言！这浮屠塔乃是我们推演了几百年的救世之法，岂是你一人之言可以否定的？这不过是你为了保下人族编造出的谎言。我是在边荒被魔神吓破了胆。不错，你说挡不住就挡不住。若浮屠塔无用，那我等800年的推演岂不成了笑话？我为了洪荒在外厮杀800年，你宁愿相信自己的贪婪，也不愿相信我一句真话。既然你这么执着，那就把你也灭了！孽障，伏法！圣师小心！小僧人！圣师，您能回来，真好。人族终于有希望了。僧人！既然都快死了，那就把他扔塔里吧。毕竟是人皇之躯，这也是他最后能为洪荒做的贡献了。最好把你自己的圣血也献出来，我们或许可以原谅你的行为。一尊圣人的血肉魂魄，若献祭给浮屠塔，定可胜过1万人族。你们真以为那些魔神是这堆破铜烂铁能挡住的？若魔神真如你说的那么强，你凭什么活着回来？不过是夸大其词，显得你劳苦功高罢了。呵呵，你怕魔神是因为你弱，有了此塔，魔神不过是土鸡瓦狗。好，既然你们这么自信，那我就让你们亲眼看看，在所谓的至宝，你们普通的土鸡瓦狗面前算个什么东西？陆晨，你要干什么？你们不是想要浩劫吗？你们不是准备好救世了吗？800年的大门不守了，与我开！哎，伟大的圣人们，请开始你们的表演，证明你们屠杀人族换来的垃圾有用。陆晨，你疯了！你竟然主动引魔神入关，你这是背叛洪荒！你这个疯子，你是洪荒的罪人，你想拉着我们一起死吗？快用浮屠塔顶住！快！慌什么？你们不是有无敌的浮屠塔吗？你们不是说魔神是土鸡瓦狗吗？是谁这么贴心，竟然主动给本座开了门？美味的洪荒，本座来了！陆晨，是你主动展开了洪荒的屏障。没错，今天可是我特意为你准备的盛宴。这个疯子镇守边荒800年，杀得我族血流成河，今天竟然放我进去，有问题，绝对有问题！哈哈哈哈哈！看到了吗？哼，这魔神停下了，他在怕了。算这孽障识相，他定是感应到了我们武圣齐聚，我们又有浮屠塔坐镇，所以才踌躇不前。有些人啊，就是喜欢夸大敌人的实力，好显得自己劳苦功高。亏我们刚才被他吓一跳。阿弥陀佛，果然
牺牲1万人族是值得的。魔神定制见我等与浮屠塔在此，一人胆寒。唉，真是良言难劝该死的鬼。既然你们这么厉害，浮屠塔这么无敌，那这救世主的位子，我陆晨让给你们。哼，算你还有点自知之明，退下吧，免得待会儿动起水来，你这点微末道行拖了我们的后腿。早该如此，你在一旁看着便是。就让你开开眼界，看看什么是真正的圣人手段。陆施主，且在一旁观摩学习，这便是你与我等境界的差距。今日我陆晨只看戏，不出手。这洪荒大餐，你请便。没有杀意，周身连灵力波动都没有。陆晨，你真的不管了？我累了，不想管了。那几位才是你今天的对手。他们说他们有宝贝，能把你当土鸡瓦狗杀。那5个家伙气息虽然看着唬人，但肉身松散，法则虚浮，简直就是5块行走的大补啊！好，既然你想通了，那本座就不客气了。这洪荒亿万生灵的血肉味道，本座可是馋了很久了。这畜生居然还真的敢进来！如来道友，祭浮屠塔，让陆晨看看什么才叫真正的救世。陆施主看好了，你800年都杀不死的魔族，贫僧今日只需这一塔，便可将其彻底镇压。浮屠塔，镇压！陆晨，好好学着点儿。我们只需动动手指，祭出法宝，便能将其镇压，这就叫圣人手段。你那一人之剑，在这等至宝面前不过是萤火者；你那800年的厮杀，更是一整笑话。真是可笑，这种货色居然把你拖在边荒整整800年。我看不是魔神太强，是你太无能了。圣人手段，哼！希望待会儿你们别哭得太难看。这破塔血气如此浓郁，难道真藏着什么针对本座的杀招？孽障，受死！这就让本座看看，你们这群蝼蚁准备的底牌到底有多……什么？就这？本座还以为是什么蕴含天道法则的混沌至宝，原来就是一滩烂泥！给我碎！不可能，这可是汇聚了众生愿力的至宝，怎么可能连1击都挡不住？浮屠塔居然碎了！推演中明明显示它是渡劫的关键，难道我们的推演全错了？这就是你们所谓的3界第一至宝，这就是你们杀了1万族人换来的救世手段。如来，你刚才说什么来着？只需1塔便可镇压？陆晨，你……我说了，他是垃圾，他就是垃圾。现在信了吗？各位圣人老爷。元始，这就是你吹嘘的玉清炼气术，贫僧提供了1万生魂，你就炼出这么个一碰就碎的渣子？放屁！分明是你佛门提供的生魂质量太差，元气不足，魂力虚浮，这才导致宝塔脆弱不堪。依我看，是女娲提供的补天石做基座的原因，肯定是补天石质量不行。屠天，你少血口喷人！太清的大阵明明也有问题，阵眼根本就没有如何完美。够了，吵什么吵？哪怕炼制有些许瑕疵，也不至于一击即溃。一定是因为不完整，是因为缺了那最后也是最关键的人皇之血。正是，若是没有陆晨阻拦，将最后的人族和人皇炼化，浮屠塔早已大成，怎会如此脆弱？陆晨，都怪你，是你导致浮屠塔有缺，是你害了洪荒，我们800年的心血全毁在你的一念之仁上。精彩，真是精彩！自己无能，炼出一堆垃圾，却怪我不肯把人族交给你们杀。
只要有了人皇之血封顶，魔神必死无疑。是你为了那区区几条贱命，害了整个洪荒。事到如今还在狡辩，陆晨，亡羊补牢，为时未晚。把人族献祭了，再用你自己的圣人本源去填补塔身，定能重聚浮屠塔，镇杀魔神。陆晨，这是你赎罪的机会，立刻献祭，否则洪荒毁灭，你就是万古罪人。臭死了！本座不再为你们这群蝼蚁推卸责任的。孩儿们，进餐时间到了，这洪荒的血食尽情吞噬！画地为牢。不，我的佩剑，师尊救命！我自救啊！因果循环，报应不爽。你们杀人族时，可曾想过今日？好纯粹的血食，吃了他们！给我破！找死！一眼，仅仅是一眼就斩杀了我族的准圣。结界外面，你们想吃谁随意，但结界里面我罩的，懂？谁敢越界，谁就得死！还不快滚！这疯子虽然现在不出手，但要是真把他逼急了，反正外面还有5个，没必要硬啃这块骨头。蠢货，都瞎了吧？去那边吃那些穿道袍和光头的那些肉嫩灵力族。800年的水量，一时没水喝。今天这出大戏正好下酒。好酒，这800年在边荒喝风饮露，倒是许久没这么惬意了。太清道友，你是太监自己是不是说道法自然，戒力千金吗？怎么被抽得像个陀螺一样乱转啊？腰没事吧？老陈，你太清老弟，元始道友，刚才不是还说要让我开开眼界，见识圣人手段吗？原来这就叫圣人手段，受教了，受教了。孽障！你不出手相助也就罢了，还敢乱我道心！哎呀，我这可是为了你好，帮你复盘战斗细节呢。左边，小心左边。什么？陆晨，唇亡齿寒，我们若死了，你也活不成。死就死呗，不过在死之前，能看到几位圣人老爷被打成丧家之犬，当服一大白。圣师，圣师救命啊！圣师大人，圣师大人，我是无辜的，我是昆仑山3代弟子，我不想死啊！圣师，之前杀人族是佛祖的命令，我们只是听命行事，跟我们没关系啊！求你放我们进去。听命行事？屠戮人族的时候，你们手软了吗？扒魂的时候，你们犹豫了吗？圣师，出家人慈悲为怀。您是圣人啊，怎么能对我们见死不救？哼，慈悲？这时候跟我谈慈悲了？滚！该死，法力消耗太大了，这一击挡不住，必须争取时间回气。养兵千日，用兵一时，为了本座的圣躯，牺牲你们是理所应当。对，为了洪荒，替为师挡住这一击。师尊，你干什么？为师平时传你们道法，今日便是你们报恩的时候，也是你们几世修来的造化。给我报！哼，废物利用，总算还有点价值，没白费我的时间。圣师大人，那个老爷爷为什么要把别人拿过来，又扔出去？因为在他们眼里，除了他们自己，其他的都是随时可以丢弃的工具。他是大坏蛋！他抛弃的东西太多了，徒弟是，我们也是。嘿，
什么狗屁天尊，平日里高高在上，危急关头拿徒弟当刀，简直比魔族还魔族。亏我们以前还日夜供奉他们，瞎了眼了。那群东西就是披了圣皮的魔，圣师才是真圣。只有圣师大人在生死关头是把我们护在身后的。元始道友，这招徒弟投掷术，难道也是你们推演数百年的救世手段？徒弟祭天，法力无边。哼，陆晨，你懂什么？那些弟子能用卑微的性命换取本座一线生机，那是他们对洪荒最大的贡献。阿弥陀佛，元始道友言之有理。这些弟子虽然身死，但救了圣人，功德无量，来世定能投个好胎。哼，能把贪生怕死说得如此清新脱俗，大义凛然，论不要脸，你们确实是圣人级别。愁死了！大家能不能认真点打？喂，别藏着掖着了，再这么单打独斗，会被这畜生逐个击破。结阵，以天地五行之位，汇聚圣人之力。哼，太极图，盘古幡，山河社稷图，诛邪四剑，12品金莲，开！不胜伏魔阵起。即便没有浮屠塔，集我等五圣本源之力，亦可镇压死疗。虚无法则，散！败了！五位圣人居然败了，五圣联手，竟然连一招都挡不住，我彻底完了。这就是洪荒的圣人，弱，太弱了。孽障，休得张狂！若非我们修为跌落，怎会容你放肆？陆晨那疯子，一把剑阻挡了本座一族800年，你们5个废物凑在一起，结果连陆晨的一根脚趾头都比不上。过奖过奖，全靠同行衬托。陆晨，你居然勾结魔神，羞辱我等！哎，这可是他说的，关我屁事！你看，连魔神都知道谁才是大头，偏偏你们眼瞎了。还有时间吵架，当本座不存在是吧？该死，这力量居然挡不住！陆晨，你还要看戏看到什么时候？没看到本座受伤了吗？看到了，飞得挺高，摔得挺响，姿势不错，给8分。你这魔神是要毁了洪荒，我们是在替你挡灾，还有没有人心？还不赶紧滚出来帮忙！陈，你不就是因为我们杀了点人族，心里有气吗？现在大敌当前，不是你耍性子的时候。不错，只要你现在出手，之前你对我们的冒犯，还有你斩断供奉的事，我们都可以既往不咎。阿弥陀佛，陆晨，这是你戴罪立功的好机会，几位圣人都愿意原谅你了，你还犹豫什么？原谅我，既往不咎？明明是你们需要我救命，却搞得像是在给我施舍恩赐。今天我就坐在这儿，看着你们被打死，谁要是死得好看，我还可以考虑给他收个全尸。陆晨，我感觉你倒是越来越像我们魔族了，本座现在有点舍不得杀你了。别误会，我只是单纯想看狗咬狗而已。陆晨，你听听，连魔神都说你像魔族，你果然已经坠入魔道。你宁愿看着外族入侵，看着洪荒生灵涂炭，也不肯出手帮一帮，良心被狗吃了吗？良心？800年前我把人族交给你们照看，结果呢？现在你们反倒来问我要良心。我们死了，这结界也挡不住魔神，到时候你的人族也得死！你这个疯子！魔神太强，要是让他和陆晨先打一场，或许还能博得一线生机。魔神尊上，且慢动手。贫僧有一言，关乎尊上大业。怎么？
你这秃驴是想求饶吗？尊上，陆晨镇守边荒800年，斩杀魔族无数，他才是您真正的心腹大患。只要他活着，您吞噬洪荒便永远有变数。既然这陆晨不识抬举，不如我们先合作一次。合作是什么意思？我等武圣愿与尊上联手，先合力打破这结界，将这陆晨先行斩杀，如何？如来道友言之有理，为了洪荒的道统不灭，这或许是唯一的办法。不错，是他先不仁，背弃了我们。只要能延续洪荒，哪怕背负骂名，本宫也认。陆晨已入魔道，做事苍生遭劫而不救，他才是洪荒最大的变数。先借魔神之力除此毒瘤，再图后继。为了活命，给魔神当狗，还反咬同族，这就是所谓的圣人？这就是我们供奉的圣人。为了活命，竟然要勾结魔族杀圣师！呸！什么狗屁圣人！魔族吃人好歹是本能，你们连魔族都不如！坏人，你们不许欺负圣师大人！只要斩杀陆晨，这洪荒天地，我们武圣愿与你平分。这对你来说，难道不是最明智的选择吗？你们要跟本座联手？正是，尊上笑得如此开心。可是答应了，那我们……你们这5个废物，连那个陆晨的一根毛都比不上，也配跟本座谈联手？全盛时期的我都被他追着砍了800年，现在我重伤未愈，加上你们这5个废物就能赢他？做梦呢！若是你我死磕，只会让陆晨坐收渔利。与其指望你们这群废物帮忙，不如直接进本座的肚子，化作本座的力量，这样岂不是更实在？列长，松手！本座乃万佛之祖，岂能……该死！为了人族气运加持，我们根本不是他的对手。陆晨，你还坐得住？我们若是陨落，洪荒天道崩塌，你以为你能独善其身？能不能独善其身是我的事，但你们马上就要生死道消是肯定的事。看在同为洪荒生灵的份上，快出手救我！刚才不是还要联手杀我吗？不是要拿我和人族炼塔吗？这就忘了。陆晨，你身为圣人，什么时候变得这么斤斤计较了？简直没有一点圣人的格局。不错，陆晨，你既然有实力，这就是你的责任。责任？这也需责任？压了人族800年，压死了我1万人族。陆晨道友，之间的事算我们错了，请圣师出手解洪荒之危。哼，听着还是那么虚伪刺耳。算了。陆晨，你终于肯出手了，快斩了这孽障！哼，还算你有点大局观，毕竟是圣人，若真看着我们死，你道心也难安。心脉启动，神魂枯竭，光靠鸿蒙紫气只能吊命。想要重塑人皇之躯，必须要有圣人级别的本源至宝才行。你还磨蹭什么？快把如来道友救下来！再晚一点，如来的金身该被吸收没了。陆晨，你在干什么？为什么还不出手？急什么？我只是起来站站而已。什么时候说我要白救你们了？陆晨，之前的事本宫可以不计较，人族依旧归你管辖，这可是我们最大的让步了。刚才你们要杀我，现在又要我救命，这天底下哪有以德报怨的好事啊？你什么意思？洪荒覆灭在即，你还要和我们讲条件？洪荒覆灭关我屁事！想要我救你们，价格可是很贵的。给佛门的香火功德，你要多少给多少。那些破烂玩意儿留着你自己享用了。危急关头还想着你的私人利益，你到底还有没有一点圣人的风骨？虽然是替我挡下偷袭，生死未卜，你们觉得到底是谁更没风骨？需不需要救，你们自己决定。陆晨，
我答应，你要什么我都给。我的要求也不高，每人答应我一个条件就可以了。陆晨，这种时候你还要挟我们，能不能先救人再说？看来你们还没想清楚，那你们慢慢想，等如来被消化了，我再来问第二遍。诸位，答应他再说，先保住如来性命。大兄，若是他提出太过分的要求，就算没杀死魔神，到最后陆晨一定也是强弩之末，到时候还不是我们说了算。陆晨道友，只要能救如来道友，能救洪荒苍生，你说的条件我们答应了。没错，为了洪荒，我们愿意答应你的条件。不要再磨蹭了，只要你现在出手，我们5个都答应。你们甚至都不问问我是什么条件，就答应的这么干脆。看来在你们眼里，所谓的因我承诺，在活命这2个字面前，连个屁都不是。管你什么条件，别说1个，就是100个、1000个，只要能活命，我们都答应。快出手！我的条件只是想要跟你们讨要一些东西，要救活燧人氏，很简单吧？区区凡人而已，等结束之后，我给你一些造化神土就是了。重塑人皇之躯，凡物不行。我要太行的玄黄母器，原始的诸天庆云心，通天的上清剑骨，女娲的西饶本源，还有如来的12品金莲莲心，美人一样，少一丝都不行。陆晨，你这是趁火打劫！你要的这些东西，你是想毁了我们的圣机吗？不错，玄黄武器乃是无知成道根基，给你我至少损耗万年的修为。本源息壤绝不可能给你，给了你，本宫的造化之道就会有缺。不过是救一个人族，何须用这等先天至宝？你分明就是借机报复！刚才喊着100个条件都答应的豪气去哪儿了？看来你们的命还抵不上这点修为身外。既然舍不得，那就算了。这买卖讲究你情我愿，我不强求。你们继续扛着，就是不知道这如来还能撑多久。莲心我给，我的那份我给，快出手！只有如来一个答应，那还不够。这买卖是打包价，少一份我都懒动。几只蝼蚁还在那吵来吵去，当本座是摆设吗？都给本座去死！救我！女娲，等我吸光了这老头驴，就轮到你了。我给9天息壤本源，我给陆晨，快救我！我不想死。2个了，还有3位。看来是铁了心要舍命护财了。都什么时候了，还在心疼那点东西？你们是猪脑子吗？那些可是我们的本源至宝啊！给了他，我们的修为大跌。不是早就说好了先全一答应吗？先把命保住！难道你们还真打算履行承诺？对，只要活下来，到时候杀了陆晨，承诺自然也就作废了。看来你们商量出结果了。陆晨，我答应。诸天庆云心，我给。上仙剑骨，事后就给你。玄黄武器，我也答应。陆晨，这下你满意了吧？陆晨，快点，我们都已经答应你了。我也想信你们，可你们的人品，说实话，我又不是那么想出手的。陆晨，那你到底想怎么样？我们都已经答应你了。口说无凭，当然是要立下天道誓言了。为事者，生死道消。陆晨，你少以小人之心夺君子之腹，
我们身为圣人，一诺千金，岂会反悔？既然一诺千金，那肯定就不差这最后一道程序了。天道誓言，这疯子来真的！一旦立誓因果锁定，那些至宝我们就真得交出去了。不行，诸天庆元星给了他，我至少要休养上万年，绝对不能立。无力！你看如来还能撑多久？如来一死，魔神吞了他，下一个就是我们。立就立，只要过了今日这一劫，我们有的是时间慢慢炮制他。我立，天道在上，我愿以12品金莲连心为偿，还陆晨出手。若违此事，身死道。我等立下天道誓言，愿献出陆晨所说本源至宝，还陆晨出手。若违此事，身死道下。誓言已立，因果已成。陆晨，你还不动手？你是想违背承诺吗？别急嘛，你以为人人都像你们一样？这不是起来了吗？我这人最有信誉。快出手啊！既然钱给够了，那我就让你们看看什么叫拿钱办事，专业清场。哼，让他装！这混沌魔神吞噬了如来道友的金身，实力大增，想赢他，不死也得脱层皮。最好同归于尽，或重伤垂死。就算没了本源，以后也有的是机会弄死他，拿回属于我们的东西。不错，让他打，打得越惨越好。拿我们的东西，也要看他有没有命享用。上师大人不要去，那些坏蛋肯定没安好心，他们想让上师大人去送死。送死？你们太高看这头畜生了。放心，我去就会。陆晨，你真要为了这几个废物跟我拼命？我只说一次。滚！陆晨，刚才你不是说只看起不出手的，怎么现在又出手？你耍本座？没办法，他们给的实在是太多了，拿人钱财替人消灾，这是职业道德。你让我来我就得来，你让我滚我就得滚。本座是混沌魔神，不是你养的狗。你是我叫来的，所以我也不想杀你。既然如此，那你就该偷着乐。现在只有2个选择，要么自己滚，要么我把你剁碎喂狗，选一个。这疯子，我有伤在身，要是真跟他拼命，就算赢了也是惨胜，不划算。好，陆晨，算你狠！今天本座给你个面子，走，这事儿没完。等本座养好了伤，定要率领1万魔军踏平你这洪荒。走了？就这么走了？这怎么可能？就因为他一句话，这魔神说滚就滚了。我们付出了那么多本源至宝，立下了天道誓言，他就只是动了动嘴皮子。履行一下承诺吧。就这么走掉了？陆晨，你这分明是耍我们！耍你们？我可是按照约定救了你们的命，赶走了魔神，最少不应该先说声谢谢？谢你？你明明一句话就能喝退他，为什么偏偏要等到现在，等到我们立下毒誓才开口？你分明就是故意的！你早就知道魔神忌惮你，你却故意引狼入室，坐使我们被重创，借魔神之手羞辱我们。好深的心机，好狠的手段！
为了骗取我们的本源至宝，你把洪荒都拿来对我们做局。陆晨，你简直是无可救药！阿弥陀佛，陆施主，你此举简直是视苍生如草芥。你这么厉害，你打不过？刚才是谁喊救命喊得最大声？贫僧喊救命是为了留有用之身造福苍生，可你呢？明明举手之劳，却自私自利。不错，若那魔神没听你的话呢？你这是拿众生的命在赌你的私利。你简直是洪荒的罪人！看来刚才魔神还是走得太早了，我就该让他把你们嚼碎了再出来。少废话，既然危机解除了，该把你们承诺的东西交出来了。阿弥陀佛，陆施主，如今魔神已退，洪荒安然无恙，这便是最大的福报。何必斤斤计较那些身外之物呢？身外之物？刚才求救的时候，你可是喊着什么都给的。陆晨，本宫劝你大度一点，你也就是动了动嘴皮子，若是真拿了我们的本源至宝，你的良心过得去吗？所以你们现在是打算赖账了？什么叫赖账？这分明是你先设局欺骗我们，这就是你和魔神演的一出戏。不错。誓言的前提是你出手，但你连手都没动，就喊了一个滚字，天道誓言自然不算数。这就是圣人。今天他们做的事，在我看来，真是一次比一次还不要脸。救命之恩转头就不认，还要倒打一耙说圣师演戏，这一看就是他们想要赖上。羞羞脸，赖皮鬼！阿弥陀佛，出家人不打诳语，圣人老爷们这样赖账，是不是？佛祖饶！哼，我就知道你们会这样，毕竟狗改不了吃屎。在此之前，我就先收点利息。哼！陆晨，你竟敢打圣人的耳光，你找死！打的就是你们这群言而无信的老赖，脸皮这么厚，震得我手都麻了。打得好，盛世威武，这一巴掌太解气了！大怪蛋变成红脸盒子了，羞羞羞！圣人老爷居然被人当众扇了耳光，天塌了，圣人受辱，真是天塌了呀！陆晨，本宫要杀了你，一定要杀了你！刚才的天道誓言，你们应该没忘吧？不想给也可以，天道自有公断。那是天道审判，天道居然判定了。你们真以为天道誓言是儿戏？我动没动手不重要。重要的是结果，魔神退了，这我们活了，因果已成。这是违背天道誓言的紫霄神雷，哪怕是圣人都扛不住这一击。要么你们就乖乖的交出本源至宝，要么就试试看是你们的圣体硬，还是这天道雷罚硬。3息之内东西拿不出来，我就请你们吃雷。3、2，给。天道给你玄黄魔器，12品金莲莲心给你。都是你要的东西，拿去。东西给你了，因果已了。陆晨，这笔账我们记下了。小罪人，有了这些，你应该就可以醒来了。你疯了！你竟然把这么多先天本源至宝输在一个凡人身上！陆晨，你简直是暴殄天物！那是贫道的诸天庆云心，你竟然拿来救一个死老头！不可！那是我的莲心，凡人身躯怎能承受圣人本源？会炸的！
凡人，在我眼里，他比你们这群所谓的圣人尊贵万倍。以圣人本源为基，重塑人皇圣体。给我宁！我们的先天本源至宝。这股力量，肉身成圣，不，还差半步。我是亚圣。怎么可能？亚圣，他竟然借助我们的本源，直接跨越了大罗金仙，成就了亚圣国位。用我们的本源根基，造就了一个人族亚圣。虽人拜谢圣师再造之恩。集齐5圣本源重塑根基，这待遇洪荒独一份，亚圣国位勉强配得上你。还要多谢各位圣人老爷，没有他们的慷慨解囊，哪来我人族今日的第1位亚圣？太好了，活了！人皇大人活了，而且变得更强了。人皇爷爷醒了，还变得好年轻呀！圣师大人最厉害。哼，这群蝼蚁看到了不该看的东西，若是让他们活着出去，乱嚼舌根，圣人的威严何在？留不得！今日之事绝不能传遍洪荒。佛祖，阿弥陀佛，众弟子。佛祖，弟子在。佛祖有何吩咐？刚才神魔肆虐，贫僧观你们印堂发黑，显然已经被天外魔气侵染入体，坏了道基神智。没有啊，天尊，佛祖，我们神智清醒，没有被魔气入体啊。佛祖明鉴，弟子博心坚定，绝无魔气。魔气入心，尔等自己尚未察觉罢了。为了洪荒大义，为了不让你们坠入魔道，本座这就帮你们解脱，送你们往生极乐。不要，佛祖，我们什么都没看见，我们绝对不会乱说的。阿弥陀佛，除魔卫道，乃本座职责。杀人灭口都能说成是大发慈悲，论力牌坊还得是你们专业啊。陆晨，你别得意的太早。今日你借魔神之势逞威，我们记下了。哼，拿了我们的本源至宝，就要承担相应的因果，这笔因果迟早会还回来的。我们走。旧的不去，新的不来，这人族祖地也该换个样子了。好，呵！今日起，吾在此立下道场，凡我人族领地，神魔竞行，圣人止步。人族遭逢大难，幸得圣师力挽狂澜，今人族重生，随人氏率人族拜见圣师。拜见圣师。今日起，人族不敬天，不拜地，不修仙，不礼佛。人族有事，只尊圣师。好，只要我陆晨在，这天塌不下来。奇耻大辱，简直是奇耻大辱！本座自成圣以来，何曾被人如此羞辱过？我的本源息壤，居然被他拿去填了一个凡人的命。陆晨，我现在恨不得吃他的肉，剥他的皮。丢了面子事小，丢了根基事大。但有一事，贫道至今百思不得其解。那混沌魔神实力恐怖，连我们5圣联手祭出浮屠塔都挡不住一击。为何陆晨说退，那魔神就真的退了？这也是本座一直在想的问题。你们真的相信是因为陆晨太强，强到让魔神都恐惧吗？不可能，他也是圣人，我们也是圣人，凭什么他能比我们强那么多？除非他超越了天道，但这绝无可能。既然不是实力碾压，那魔神为何如此听话？如果他们本来就是一伙儿的呢？这就解释得通了。你们仔细想想，若他陆晨真有喝退魔神的实力，以他对我们的恨意，还会放我们活着离开？
啊，对呀，如果是我有那般实力，早就把仇人杀光了。他不杀我们，不是不想，而是不能。因为他根本没那个本事。那以鹤退魔，不过是他和魔神早就商量好的暗号。阿弥陀佛，他之所以等到我们立下天道誓言才出手，就是为了名正言顺地骗走我们的本源至宝。好一个陆晨，好深的算计！所以这也能解释为什么他能独自在边荒存活800年，为什么他一回来就要剑开天门，主动引魔神入关。因为他早已背叛洪荒，投靠了魔族。他在边荒的800年根本不是在镇守，而是在被魔化。可笑而愚蠢的人族，还把他当成救世主，殊不知他们拜的是一个出卖世界的叛徒。我们才是真正的受害者。我们为了洪荒流血拼命，最后却被这个叛徒算计，还背上了骂名。世人愚昧，只看表象。陆晨这一手贼喊捉贼，玩的真是炉火纯青。诸位，既然看破了他的阴谋，我们便不能坐以待毙，死了不死，洪荒必亡。难怪他行事如此乖张暴力，毫无圣人慈悲，原来早已堕入魔道，成了魔族的走狗。为了洪荒，必须杀了他。可是我们本源大损，修为跌落，现在的状态恐怕无法。这是当年红军老师留下的9转陨圣丹，虽然过程极为痛苦，但足以让我们在短时间内重回巅峰。服下此丹，闭关1月，待药力化开，我们的修为就能重回巅峰。人族这群背叛我们的蝼蚁，我要让他们知道，离开了我们的庇护，他们什么都不是。1月之后，就去找陆晨清算因果。待我们重回巅峰之时，就是那个勾结魔族、欺世盗名的叛徒伏法之日。800年前，人族遍布洪荒，如今竟十不存一，是我没保护好你们。圣师，虽然人少了，但只要您在，人族的魂就在。哪怕只剩最后一人，我们也绝不屈服。放心，既然我回来了，这种任人宰割的日子就结束了。我要这洪荒万族再也不敢直视人族一眼。我要让人族成为洪荒第1大族。他们修的是什么功法？为何气息如此虚浮，根基如此浅薄？回圣师，这是当年太清圣人传下的金丹大道，说是最适合人族体质的无上妙法。最适合无上妙法？太清这老东西，为了限制人族发展，竟然让你们修这等断绝前路的垃圾功法。人族之体乃先天道体，大灵气入体，凝练根本。哼，弄了半天，不还是纳气入体那一套吗？还以为他有什么惊世骇俗的心法，这与之前的功法有何区别？不过是世人牙慧罢了。故弄玄虚，看来他也就这点本事了，是我们高估了他。但灵气有尽，而星辰无穷。人族身具365主窍穴，正合周天星辰之术。天哪，这是什么力量？这种感觉从没体验过。这种力量好强，感觉无穷无尽的力量在涌出来，比之前的金丹强了100倍不止。修炼至大成，每一个窍穴便是一方世纪，挥手之间便可引动诸天星辰之力，镇压万古。这怎么可能？引星辰入体，人族的身体怎么可能承受这种力量？本宫造人时，从未在他们体内设置过这种星辰脉络。陆晨，他到底是怎么发现的？窍穴化世界，若是让他们修成，这亿万人族岂不是亿万尊神魔？阿弥陀佛，此法必是魔道。陆晨这只借废除旧法之名，传魔道之实，他想以此颠覆洪荒。人族之体乃先天道体，大灵气入体，凝练根本。哼，弄了半天，不还是纳气入体那一套吗？还以为他有什么惊世骇俗的心法，这与之前的功法有何区别？不过是世人牙慧罢了。故弄玄虚，看来他也就这点本事了，是我们高估了他。但灵气有尽，而星辰无穷。
人族身具365处窍穴，正合周天星辰之术。天哪，这是什么力量？这种感觉从没体验过。这种力量好强，感觉无穷无尽的力量在涌出来，比之前的金丹强了100倍不止。修炼至大成，每一个窍穴便是一方世纪，挥手之间便可引动诸天星辰之力，镇压万。这怎么可能？引星辰入体，人族的身体怎么可能承受这种力量？本宫造人时，从未在他们体内设置过这种星辰脉络。陆晨，他到底是怎么发现的？窍穴化世界，若是让他们修成，这亿万人族岂不是亿万尊神魔？阿弥陀佛，此法必是魔道。陆晨这借废除旧法之名，传魔道之实，他想以此颠覆洪荒，绝不能让他得逞。如今云圣丹药力已化，我等修为差不多已恢复巅峰。为了洪荒正道，今日必须铲除这个毒瘤。立刻出发，围攻人族祖地，清理洪荒叛徒。是武圣！他们居然又回来了！此处是人族禁地，神魔禁行。你们这群背信弃义之徒还敢来此？燧人氏，你身为亚圣，竟然带着族人背弃正统，修炼魔功。愚昧的人族，你们被骗了。陆晨乃是天外邪魔，今日吾等圣人降临，是为了救你们于水火。陆晨乃是魔族奸细，他传你们的法是取死之道。尔等还不快快醒悟，跪下忏悔！退！谁是魔谁是神，我们心里清楚。要不是圣师，我们早被你们喂了浮屠塔了。阿弥陀佛，只要你们现在交出魔头陆晨，自废这身魔功，重修金丹大道，与我佛门妙法，本座与诸位圣人承诺，既往不咎，许你们人族继续在洪荒繁衍生息。本宫赋予你们生命，也算是你们的母亲。你们宁愿听信一个外人，也不愿意相信你们的母亲。住口！你不配提母亲2字。当我们被当成牲畜，被活到2门扒皮抽筋的时候，你这个母亲在哪里？当我们绝望祈祷把头都磕烂的时候，你这个母亲又在哪里？在我们快死绝的时候，是这个外人一人一剑挡在我们身前。如果圣师是魔，那我们人族甘愿成魔。之前是为了洪荒迫不得已，只要你们现在跪下认错，母亲可以原谅你们的不孝。你们这群自私自利、贪生怕死的小人，也配让我们认错？做梦！放肆！蝼蚁安敢辱圣？给了你们活路不走，非要找死！既然不知姓武，那本座就教教你什么叫圣人之威不可犯。亚圣在真正的圣人面前，不过是稍微强壮一点的蚂蚁罢了。修了点魔功，就以为能翻天。圣人之威，看来没了金丹大道，我人族的身板倒是硬了不少。毫发无伤，这怎么可能？他居然用肉身硬扛雨晴神雷，就算是巫族的大巫肉身，也没这么硬。陆晨到底教了他们什么？不过是变得更加皮糙肉厚了一点。本座刚才只用了30%力。原来我们人族真的可以变得这么强。既然这魔功让你变得这么自信，那本座就让你体会一下圣人的权力。去死！我看谁敢动我的族人！陆晨，你终于敢出来了！陆晨，你传授人族这种以此身化天地的魔功，这是在断绝洪荒灵气根基，你是要毁了洪荒。不仅如此，你还勾结混沌魔神，演了一出戏，骗取我们的本源至宝。你这个人族叛徒！阿弥陀佛，陆施主，
你误导人族背弃圣人，堕入魔道。今日我等武圣奉天道之命前来除魔。我陆晨自认脸皮够厚，没想到跟各位圣人老爷比起来，简直是小巫见大巫，佩服佩服。哼，想要我的命直说，扣这么多使唤子，你们不累，我听着都累。你若非勾结魔族，当初那混沌魔神为何对你言听计从？你一句滚他就滚了。没错，你在边后的这800年，根本不是在镇守魔族，你早已被魔化，成了魔族的走狗。你引狼入室，夺我本源，又传人族魔功，祸乱洪荒，还不跪下伏法？你们猜的对，猜的太对了。你承认了？对啊，我承认了，我就是勾结魔族了。我还扇你们巴掌，抢你们宝贝，现在我还要传新道，让人族踩在你们头上。我就这么做了，你们能拿我怎么样？你这个……别这个那个的，憋了半天憋不出一句话来，我还要讲道呢。没空跟你们这群废物浪费时间。别废话了，既然给我定了罪，那让我看看你们能不能在我的地盘上松我一根手指头。陆晨，为了洪荒正道，今日哪怕背负杀孽，我也要将你这毒瘤彻底铲除。既然你们觉得自己行了，那就一起来吧，省得我还要一个个动手，麻烦。王王，既然你找死，本座就成全你，盘古幡开天弃刃。太极图，顶地活水风，你逃不开太极图的范围。请。太慢，太弱。元始，这就是你的盘古幡？不可能！本座已服下云圣丹，重回巅峰。你怎么可能这么轻松？这怎么可能？给我死！剑是好剑，可惜人是个废物。全是破绽，你们这800年都修到了狗身上去了？我们明明已经恢复了巅峰实力，为什么我们5个法宝进出都打不过他？他现在到底是什么境界？难道他已经到了师尊的那一步？这就打完了？本来还想看看你们所谓的巅峰有多少斤两，结果就这。圣世万岁！盛世无敌！什么狗屁圣人，在圣师面前还手之力都没有。这就是我们的圣师，这就是我们人族的保护神。5大圣人在圣师面前就是土地瓦狗。圣师大人，打败这群大坏蛋！陆晨，你别得意的太早。今天我们状态不佳，不与你纠缠。不错，这笔账我们记下了。你勾结魔族之事，我们会如实禀报红军老师，你好自为之。哼，圣师，不能放虎归山呀！我有说过让你们走了吗？哼，就算这洪荒再大，我不领头，谁敢走？这是什么？不，这股力量怎么可能？空间法则完全封锁，力量法则碾压。你到底到了哪一步？
这绝不是圣人的手段，哪怕是师尊，也没这么恐怖的压迫感。哪怕是师尊当年，我说了，我不点头，谁也走不了。现在我们可以好好聊聊了。我只想问你们一个问题：800年前，我刚走，是谁第一个提出要屠戮人族、炼制浮屠塔的？冤有头，债有主。虽然你们都不是好东西，但我还是想知道，最初提议把人族当成材料炼制浮屠塔的，到底是谁的主意？既然都不想说，那我就一个个杀，杀到有人说为止。哼，既然你不想说，那就去地府，给死去的族人磕头谢罪吧。我说，是老师，这一切都是红军老师的意思。你说谁？道祖红军？不错，800年前你刚走，我等5人便前去询问老师该如何度过亮节。老师，浩劫将至，神魔窥伺，单凭我等圣人之力，恐怕难以护住洪荒周全，求老师指点。大道无时，天颜四九，欲保洪荒大局，必有所弃。老师的意思是，人族虽有气运，却无护戒之力，在亮节面前牺牲小我，成全大我，这才是天道大事。以此塔炼化人族血肉魂魄，可聚众生之力，护住洪荒根基，舍小保大，此乃天书。谨遵法旨。神和天道守护苍生的道祖，竟然才是这一切的幕后黑手。老师，神和天道不可轻易沾染红尘因果杀孽，所以我们也是听命行事。老师以身合道，代表的就是天道意志。天道让人族亡，我们怎敢不从？很好，原来这洪荒最大的魔，竟然是所谓的天道。那我就把这天捅个窟窿。冤有头，债有主，红军的账我会去找他算，但现在先算算你们的账。圣人之下皆蝼蚁，在道祖眼中，圣人亦是棋子。我们没办法拒绝道祖的意志。我们也是纠结了10年，才决定对人族出手。而且本源至宝都给你了，因果已了，你还想怎么样？哼，那是你们求我出手打跑魔神的劳务费，现在是买你们5个人头不落地的钱，一码归一码。陆晨，你不要太贪得无厌，我们还有什么能给你的？人族现在底蕴太薄，确实需要几个高级打手看家护院。这样吧，你们每人分出个10到8道的神念分身，我听候差遣，这事就算接过了。10到8道，陆晨，你把圣人的神念化身当成路边的大白菜了吗？反应这么大干什么？坐地还钱吗？行吧，看在你们这么穷酸的份上，我退一步，每人留下1道3成实力的化身就行。众位，给他3成实力的分身，虽然代价惨重，但这分身可是受我们本体操控。好，就当是送给他的一颗定时炸弹，让他尝尝引狼入室的滋味。好，我们给。陆晨，你要的神念化身给你了，我们可以走了吧？不错，质量挺好，就是眼神不太老实。因果斩断，神念剥离。我的神念断开了。我们的分身，你切断了我们与分身的联系。这不可能，那是我的本源分身，你怎么可能强行抹除我的神念？你们是不是觉得我傻？现在这才是真正听话的好奴隶。
陆晨，这些神念分身没了我们的意志操控，那就是无惧傀儡。我要的就是傀儡。既然东西留下了，你们可以滚了。欺人太甚！他竟然让圣人分身给他看大门。陆晨今天做的事，我们还有什么脸面立足洪荒？难道真要咽下这口恶气？此仇不报，我枉为圣人。陆晨不死，我道心难安。可是我们本源被夺，化身被斩，现在实力大损，怎么跟他斗？那个脖子太强了。我们不行，但有人行。你是说化形老师？可老师身和天道非谅解不出。我们只需告诉老师，陆晨勾结魔族，夺取圣人本源，意图颠覆天道，取而代之。不错，陆晨费金丹纯魔功，这本身就不合天道，老师绝不会容忍一个不受控制的艺术。只要老师出手，陆晨就是再强，也是天道之下的蝼蚁。这一次，我要让他神魂俱灭。圣师，那武圣睚眦必报，这次吃了这么大的亏，绝不会善罢甘休。他们要是再敢来一个杀一个，来2个杀1双。我怕的不是他们，那可是神和天道的存在，代表着整个洪荒的意志。若是他插手，红军，他若讲理，那便罢了；他若是不讲理，我这把剑斩得混沌魔神，自然也斩得红军道祖。老师，您若再不显灵，这洪荒的天就要变了。那个陆晨，他在边荒800年，早就背叛了洪荒。他因魔神入侵，意图血洗洪荒。弟子拼死抗魔神，几经生死道消，可那陆晨竟趁火打劫。他逼我等立天道时，强夺本源，斩我化身，炼其首关。道祖明鉴，陆晨不念旧情，欲在人族立魔道，断绝天道传承。陆晨不死，天道不存。求老师显圣，救救这洪荒苍生吧！求老师出手，镇杀魔头，拨乱反正。废物！身为圣人，竟被一只蝼蚁逼到如此境地，留你们何用？老师息怒，非我等无能，实在是陆晨那魔功太过诡异，而且他早已坠入魔道，心狠手辣。魔道、正道，在天道眼中，众生皆为刍狗。他在变荒杀魔也好，在洪荒杀人也罢，都无关紧要。但他千不该万不该妄图脱离天道掌控，费尽丹修自身，不敬天不理佛。他想让人族跳出棋盘，这是变数。老师圣明，陆晨此人现在就是洪荒最大的变数，变数不除，天道不稳。既是变数，那便抹去吧。乌次尔等天道代行之权，掌部分天道法则，哪怕他是圣人，在魔族面前亦如蝼蚁。这就是天道规则的力量。陆晨，这次本座看你怎么死！有了这股力量，本宫要将陆晨施加在我身上的耻辱，千倍万倍的讨回来。去吧，宣告洪荒，陆晨为域外天魔，举世共诛之。人族陆晨背弃洪荒，祸乱苍生，凡洪荒生灵得天道庇佑者，当共诛之。什么？陆晨圣师是天魔？这怎么可能？他不是在边荒血战了800年吗？
你懂什么？那是天道法旨，道祖怎么会说谎？难怪魔神退得那么快，我们都被陆晨骗了。传令下去，集结虾兵蟹将，为陈这无头的人多而出之，这是我们在圣人面前露脸的大好机会。为了洪荒正义，讨伐陆晨！道祖居然直接颁下天道法旨，他们不仅要杀人，还要诛心呐！天道法旨，举世皆敌，好大的排场！既然举世皆敌，那就杀到这洪荒，举世皆祭。天道有令，男子陆晨堕入魔道，妖族儿郎听令，今日随朕踏平人族祖地，斩妖除魔。妖皇陛下所言极是，我龙族是你的天道特别，这正面是给圣人老爷们出气。圣人有令，诛魔未到，人族不遵天数，当灭。陆晨虽救过我们，但他现在是天魔，我们不能跟着他一起死。杀了人族，向圣人表忠心。对，杀光人族，只要我们也出手了，日后清算时，圣人就不会怪罪我们。那穿山族，那灵鹿族，当年若非圣师出手相助，他们早就灭族了。他们竟然倒戈相向！趋利避害是弱者的本能，在绝对的强权面前，恩情不过是个笑话。人族如今沦为魔眷，势必斩草除根，发光人族，以正天道。杀！圣师大人，我不怕，可是好多坏人。哎呀！圣师，万族围攻，天道定罪，这天真不容我人族吗？我们真的错了吗？天道？什么是天道？天道说你们是魔，你们就是魔吗？若是天道公允，他就不会视人族为刍狗；若是天道有眼，他就不会让那群虚伪的圣人高高在上。既然天道不公，要亡我人族，那我们逆了这天。我陆晨再一天，这天就塌不下来。神族只求己身，不求苍天。天若压我，劈开便是。只求己身，不求苍天。神族备战，随圣师一天。看看这些人族，细皮嫩肉，灵气微弱，简直就是天生的两脚羊。大哥，等打破结界，男的做成肉脯，女的圈养起来繁育后代，这样我们就有吃不完的血食了。嘿嘿嘿，陛下，依我看，那些童男童女最是无味，肉质鲜嫩，一口一个嘎嘣脆。嘿嘿嘿，我要那些修士的金丹和血肉，吃了大补。俺老黑最喜欢吃人心，那滋味儿。等攻破了结界，我要先吃1万个。什么人族圣师，把人族养得这么肥，
不就是为了今日我们饱餐一顿吗？不光是肉身，人族的魂魄也不错，列入兵器之中，冤魂哀嚎，最是助长煞气。这群畜生！圣师，让我出去，我就算自爆，也要崩碎这群畜生的牙！全部都在结界里给我好好待着，有我在。刚才谁说要先吃1万个？为什么他只有一个人？都给本皇站住！过此界者，杀无赦。别挤我，会死的，真的会死的！茶不错，就是眼前的景色脏了点。狂妄！他竟然就这么在两军阵前喝茶，视我等如无物，这是赤裸裸的羞辱！我就坐在这里，谁想先死，滚过来！拜见各位圣人！拜见各位圣人！哼，陆晨，没想到吧？我们不仅恢复了修为，更得到了道祖的亲自赐福。大胆天魔陆晨，见到天道代言人还不跪下伏法？去找主人换了身皮，有了靠山，这狗叫声果然比之前大了不少。陆晨，你勾结魔族，欺瞒众生，盗取我等圣人本源，这一桩桩一件件，天道都看得清清楚楚。阿弥陀佛，陆施主，你不仅坑害圣人，更意图将整个洪荒献祭给魔族，你之罪孽罄竹难书。今日我们便是奉道祖法旨，替天行道，诛杀你这洪荒毒瘤！还有这群人族，你们看看他们那充满怨毒的眼神，看看他们一个个双目赤红，杀气腾腾，分明早已被这天魔陆晨用魔气侵染，沦为了魔魁。你含血喷人！我们修的是正道，是自强之道。还敢狡辩！连圣母都不认的畜生，早就无药可救了。这等人族留着也是祸害洪荒，当随着天魔陆晨一并净化，鸡犬不留，以正视听。哼！既然你们这么着急送死，我就再赏你们几个巴掌，帮你们长长记性。陆晨，你以为我们还会像上次那样毫无准备吗？奉道祖法旨，天道所炼，复！陆晨，别白费力气了，这可是老师亲自赐下的天道法则锁链，蕴含了洪荒3000法则之力。没错，哪怕是圣人被老师的锁链捆住了，也得变成凡人。为了这个魔头撑腰，今天就是人族的末日，本宫要亲手把这里夷为平地。不愧是红军道祖赐下的宝物，那陆晨刚才还不可一世，竟然瞬间就被镇压了。太强了！光是看几眼那锁链，感觉连灵魂都在颤抖。这就是天道的威严吗？圣人如意，诛杀天魔！怎么不说话了？是被吓傻了，还是在后悔当初没直接杀了我们？可惜晚了。哼！
死到临头，你笑什么？这就是红军那老东西给你们的底牌，你们不会真以为靠这几根破链子就能困住我吧？陆晨，死到临头，你还装什么高深莫测？本座最讨厌的就是你这副自以为是的嘴脸。哪怕是我等被天道锁链困住，也绝无脱困可能。要杀就动手，哪来那么多废话？还是说你们怕了？怕？你现在就是案板上的鱼肉，本座这就斩了你的头颅，看你还怎么硬！慢着，直接杀了他，太便宜他了。杀人要先诛心，他不是最在意这群蝼蚁吗？不如就让他亲眼看着，他想守护的人族是怎么一个个惨死在他面前的。阿弥陀佛，此计甚好，让他看着人族灭绝，在绝望中崩溃，这才是对魔头最好的惩罚。好，那就先毁其道心，再灭其神魂。你们敢动他们一下试试？看来女娲道友说的对，这群蝼蚁果然是你的软肋。人族听令，族人们，天道不公，圣人无德。既然这天地不容我人族，那人族今日便随圣师战死方休。随圣师战死方休！天道，这种瞎了眼的老天，不拜也罢。你们这群畜生，害了我们，还要害圣师，我就算化作厉鬼也不放过你们！这种眼神真令人厌恶。明明是一群随手可灭的蝼蚁，死到临头还敢这么看着本宫。哼，那是他们还没见识到绝望。只要打破这层乌龟壳，我看他们的骨头还能不能这么硬。那就别废话了，先破了这结界，让陆晨亲眼看着他的族人被撕碎。动手吧，别让老师等急了。破掉结界后，让万族送他们上路。让我来，陆晨布置的结界，本座一击便可粉碎。给我碎！没破啊！陆晨明明已经被封印了修为，这留下的死阵怎么可能这么硬？元始，你这是怎么回事？没吃饭吧？要不要我让人族给你们扔几个馒头补补？闭嘴！本座刚才只是随手一击，用了还不到1成力。这结界有些古怪，似乎蕴含了某种特殊的法则之力，单凭一人恐怕难以瞬间击破。那就一起动手，本宫就不信，集我们5圣之力还轰不开这层皮。嘿，要给我破！就这，要不你们还是回去再练练，或者再去找红军老头哭一鼻子。这不可能，这结界怎么可能我们5个合力都破不了？够了，陆晨的实力确实超出了我们的预料，普通的圣人手段已经没用了。既然圣人之力破不开，那就用老师赐予的力量。好，动用天道法则。我就不信这结界还能抗衡天道。你的乌龟壳确实硬，但在天道法则面前，一切都是虚妄。天道审判灭！碎了！圣师布下的结界居然碎了！别怕，结界碎了，那就和他们拼了，哪怕用牙咬也要咬下他们一块肉。陆晨，看来你的乌龟壳也不过如此。
现在结界没了，你还能做什么？他是我的，我要把他扔进炼丹炉，炼成一颗人皇大丹，喂给我座下的灵宠吃。这群人族女子看着倒是细皮嫩肉，杀了太可惜，就赏给那些最丑陋、最肮脏的妖族吧，让他们好好替人族繁衍下优良后代。多谢圣母娘娘赏赐，俺老蛤蟆最喜欢人族娘们了。我要10个，我要10个！你们这群畜生，你们枉为圣人！今日我们就算死绝，也要拉这群畜生垫背！万族听令，踏平人族，鸡犬不留。强啊，先到先得，那个细皮嫩肉的小娘们是我的。杀光他们！我要吃心脏，人族热腾腾的心脏！人族死战！你们是不是把我的话当耳旁风了？我说过，过界者死。这是什么？停下！快停下！停下！都给我停下！过界就是死！死了！过界的全死了！这是什么妖法？瞬间抹杀数万妖兵，连神魂都没逃出来。怎么停了？刚才不是喊着要吃肉吗？继续冲啊！不可能，他明明被天道锁链困住了，一身修为被封印，怎么还能操作这种杀阵？哼，装神弄鬼，这不过是他留下的最后一点手段罢了。你们继续冲过去，何必让他们去呢？有本事你们自己越线试试。哼，你被老师的天道锁链捆住，难道还能翻天不成？这可是蕴含了洪荒天道法则的锁链，此乃道祖亲自赐下的法则锁链，代表天道意志。除非你超脱天道，否则绝无挣脱的可能。哼，天道法则，我在宇宙边荒杀伐8品，斩魔神，碎星辰，整人生命，在我面前，天道也得低头。碎了！老师的天道锁链被他崩碎了。这不可能，他只是圣人而已，怎么可能对抗老师的天道法则？哼，刚才是你笑得最欢吧？你想干什么？本座乃是圣人，老师肯定在看着这里。那又怎么样？今天就算红军亲自来，也保不住你的狗命。你陆晨，放开他！他怎么会这么强？我们居然连近身都没办法做到！你们这群井底之蛙，在这洪荒待久了，真以为红军的那柄天道就是一切了？当然，老师的规则之力在洪荒无人能破。你以为我在边荒那800年是在为家家吗？我倒要看看红军能不能保住你。刚才你们说要杀光人族，要拿碎人氏炼丹。不，陆晨，我是圣人，你不能逃出去。下辈子记得别惹人族。陨落了，不死不灭的圣人被他一只手捏死了。死了，
元始师兄真的死了，连真灵都没掏掉。不可能！圣人寄托天道，不死不灭，就算肉身被毁，也能在天道中重生。为什么我感应不到元始的气息了？他抹除了元始在天道中的印记，他彻底抹杀了，这怎么可能？就算他至今，我尚且不惧，凭你们几个拿鸡毛当令箭的货色，也想镇压我？陆晨，你杀了元始，老师绝不会放过你！你这是在挑衅整个天道的底线！挑衅天道？我刚才杀元始的时候，也没见你们的天道出来放个屁。来了，老师来了！天道之眼开了，陆晨，你完了！老师出手，你必死无疑！这就是你挑衅天道的下场！终于舍得露头了吗？诛杀圣人，逆乱阴阳，当诛！既然你这天道瞎了眼，分不清善恶，那我就把你的眼拔爆！不自量力，这可是灭世神雷，蕴含大道毁灭法则，就是圣人挨上一下，也得神魂俱灭。阿弥陀佛，善恶终有报。这魔头狂妄自大，终究是死在了天道之下。便宜他了，让他死得这么痛快，本宫还想把他抽魂炼魄，让他永世不得超生呢。给我碎！师尊的天道之眼被他一拳打爆了！明君老狗，你还要躲到什么时候？给我滚下来受死！天道艺术修得昌广。拜见老师，刘老师做主，杀了这个魔头！灵瓦兔，既如此，那便将你这变数，连同你身后的人族，一同从这世间抹去吧。陆晨，现在道祖亲临，你就是有通天的本事，今日也难逃一死。老师执掌天道，你现在跪下来求饶，获取老师慈悲，还给你留个全尸。是条断了脊梁的狗，主人来了，叫声果然不一样了。陆晨乃天道艺术，人人得而诛之，天道有赏。凡洪荒万族，无论是谁，只要能斩杀人族一人，赐先天灵宝一件。见先天灵宝，哪怕是杀一个凡人也能得，这可是平日里求都求不来的机缘。杀一个人族就给先天灵宝，发财了！给我冲！冲啊！冲啊！为了先天灵宝！想冲过去就先过我这关，还有谁敢造次？你们在干什么？道祖就在上面看着，你们怕什么？一群废物！他这是在虚张声势。先天灵宝就在眼前，你们居然不敢动！看来我的话比你们道祖的赏赐要管用那么一点点。一群废物！既然这群蝼蚁无用，那便由本座亲手抹去你这变数。早就想领教你的高招了！宇宙真身开！你这不是洪荒的法，你竟然在混沌中创立一套独立于天道之外的体系。好霸道的力量，这就是变数的底气吗？他竟然挡住了，陆晨竟然能和老师打得有来有回。不仅是挡住，
刚才那一剑，他竟然逼退了老师半步。这不可能！老师身和天道在洪荒便是无敌的存在，陆晨怎么可能强到这种地步？陆晨的实力早已超出了圣人的范畴。若今日老师不除掉他，日后洪荒再无我等立足之地。就这一场气后，单纯的法则压制竟然对他无效。若是再拖下去，恐生变故。陆晨，你确实让本座意外，但你以为这就是本座的全部手段吗？还有什么招？尽管使出来，老子今天奉陪到底。既然天道之力杀不了你，那便借着混沌之力送你归墟。此时不来，更待何时？老师这是在做什么？陆晨，没想到吧？本座又回来了！老家伙，你终于舍得叫我出来了。这骨头有点硬，单凭你自己啃不动吧？少废话，已经出手杀了他，龙王本源分你一半。老师把混沌魔神召唤回来了，而且他们还站在一起。老师不是说要守护洪荒吗？魔神不是洪荒最大的敌人吗？为什么老师会和魔神联手？红军，你可是洪荒道祖，是身和天道的存在。如今天道竟然召唤域外魔神来攻打自己的世界，怎么回事？真的假的？道祖召来了魔神，还要和魔神联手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红军，你才是背叛了洪荒，背叛了众生。背叛？本座生于混沌，长于混沌，本就是混沌魔神一族，待我的族人回家，何来背叛之说？不可能！你是盘古大神的继承者，是教化众生的道祖，你怎么可能是魔神？当年盘古开天斩杀3000大魔神，本座侥幸逃过一劫，窃取了盘古道果，神和天道这才掌管了这方世界。这一仗遗传了1万年，太猛了！今天终于可以脱下来。跟这些食物废什么话？赶紧动手，迟则生变。也是，该收割了。万灵血祭大阵，起！这是什么？朕的灵力在流失，身体动不了了，怎么回事？挡不住，这阵法在强行抽取我们的本源，大哥怎么办？道祖，老师，我是帝群呐，我是妖皇，我们是来帮你杀陆晨的呀！求您快停下阵法，别杀我们能帮上忙的事情有很多。猪养肥了，自然是该宰了吃肉。你们现在唯一的价值就是化作本座的养分。红军，你不得好死！美味，太美味了！这方世界的底蕴果真深厚，不枉我等你这么多年。不够，这些只是开胃菜，真正的主菜还没上桌呢。万族这就灭了，1万圣灵眨眼间就没了。这就是真相，在他眼里，众生真的只是刍狗，是食物。所谓的谅解，根本不是什么天地因果，不过是你为了吞噬众生而进行一次的收割。
聪明，可惜你知道的太晚了。我的本源，我的神力怎么都在流失？控制不住，完全控制不住，体内的力量在疯狂向外涌。不，我的精神在融化。难道老师竟然想连我们也一起吸收？老师，老师别杀我！我是女娲，我是您最疼爱的弟子啊！老师，快停下！是我们呀，我们是您的亲传弟子啊！道祖，我是佛门之主，我为您牧守西方无数年，没有功劳也有苦劳啊！正因为是亲传弟子，所以本座在你们身上倾注的心血最多，养分才最足。本座传你们道法，赐你们圣位，让你们享受了1万年的供奉，现在是回报为师的时候了。红军，你传我们斩三尸正道法，其实为了在我们体内种下种子，方便你今日收割。不错，你总算还没蠢到家。斩三尸正道斩去的何止是善恶执念，斩去的还有你们自己。你的意思是，三尸斩尽便是自我尽失，彻底沦为天道傀儡。你们从拜师的那一刻起，就是我的备用干粮。不可能！我是圣人，我不死不灭，我不能死在这里，断不掉，根本断不掉。我们的圣迹，我们的道果，早就被他种下了因果。陆晨，圣师，救救我！我是被红军蒙蔽的，我知道错了。陆晨，救我！我是通天啊！我的诛仙剑阵给你，修为给你，我不当圣人了，救救我！圣师大人，只要你斩断这根线，我愿为人族当牛做马，我为你炼丹，炼一辈子的丹。圣师慈悲，救人一命胜造7级浮屠，以后佛门为人族马首是瞻。圣师，救救我！看在我曾经是人族圣母的份上，救救我！哼，当初你们把人族炼起浮屠塔时，可曾想过救他们？现在知道晚了。这种绝望的滋味，是我替那亿万冤死的人族赏给你们的，慢慢享受吧。但是为了洪荒大局，我是被逼的。陆晨，你就这么冷血吗？我这是在成全你们。既然你这么顾全大局，那就化作养分，好好滋养一下你们老师吧。因果报应，这就是报应吗？我不甘心，我修道1万年，岂能就这样成为别人的口粮？红军，你算计我等1万年，就算死，我也要拉你垫背！诛仙剑阵起！通天师弟，你要自爆本源和法宝。想不到我太清修了一辈子无为之道，最后竟落得如此下场。通天，我也来助你。蝼蚁的挣扎，你们的力量皆源于我。用我自愈的力量来杀我，可笑！动不了了，连自爆都做不到。终于圆满了！哈哈哈！来吧，合二为一！重现混沌真身。老臣，现在轮到你了。神族还在我身后，我不能在结界里。好强的力量！这就是吞噬了整个洪荒圣灵后的完全体吗？怎么，
打不动了，刚才不是很嚣张吗？圣师为了保护我们才选择出去战斗的，圣师在为我们拼命，我们像个废物一样躲在后面。人族听令，献祭无神，助圣师屠魔。虽真是愿献出此身修为，献出此身精血，献出此身神魂，为人族，为圣师开辟前路。人族不敬天，不拜地，只信圣师。圣师在哪儿？人族就在哪儿？愿为圣师赴死！愿为圣师赴死！这是人族契约。哼，一群蝼蚁的信念，又能掀起什么风浪？圣师加油！加油！大王快乐！人族长江，我们要活下去！活下去！进来，红军，你看清楚了，谁才是洪荒的主人？这一信名为众生。这是什么力量？蝼蚁的念力怎可能威胁到本座？本座是天道，是混沌，混沌鬼虚，给我挡住！惨死！我竟然会输给一群蝼蚁的信念！我们赢了！我们真的赢了！真的赢了！谢谢圣师！拜谢圣师！天有人族，圣师无疆，人族有疆。从此洪荒，人族当家。